用平摆遥控国家的国王，非洲加纳霍霍埃族人的班萨国王是霍霍埃族族人的精神领袖，拥有200多万族民的统治权。令人称奇的是，他还是个汽车修理工。70年代的时候，班萨的祖父送班萨去德国学习了汽车修理。班萨的祖父是国王，他希望班萨能学一门手艺，找到一份合适的工作。谁成想1987年的某天，班萨的祖父去世了，他的父兄由于是左撇子，被认为不洁，没有继承王位的资格，所以他登上了王位，但他仍旧留在德国打工，同时通过平板远程打理着王国。当然他也是个称职的国王，他经常往国内邮寄净水机，以改善国民饮水问题，还经常进行修建学校、桥梁等公益事业。用他的话来说，自己作为国王才应该更加努力赚钱，为国人谋福利。